为了维护儿童的上网安全，在亲群和三 C 产品之间找出适当的平衡点，吉安乡的幼儿园举办了109学年度教保服务亲职教育讲习，由临床心理师为家长们解惑幼童上网安全教育的问题，了解如何避免小孩手机成瘾，还有家庭环境教育的重要性。吉安乡的幼儿园日前办理109学年度教保服务亲职教育讲习，邀请临床心理师以浅显易懂的方式为家长们解惑幼童上网安全教育问题，如何避免孩子手机成瘾，协助孩子做好时间管理，掌握网络使用内容，减少被孩子情绪勒索，有效建立良性的教育环境。第一个，我们先清楚好孩子目前使用手机、平板、电脑、电视他的需要性在哪里，再来是当我们给了之后，当我们要收回来孩子的情绪反应，如果孩子这时候闹脾气了、哭闹了，这时候我就得要提醒我自己，那三 C 我可能要做适度的保持一个距离，也就是说我可能先暂停一段时间，让孩子暂时先不接触，等待孩子的情绪反应相对在比较稳定的时候，那我再适时的再让孩子来碰这个事情。那同时也要特别留意孩子在使用三 C 的内容是否造成孩子是负面的，还是说是比较是属于正面的加分的部分。不少家长甚至爷爷奶奶也出席，担心孩子观看的内容及对未来的影响。我目前就是孩子可能他就是没办法，就是断得很干净，就是时间上可以给他玩，但是可能时间到他就说不行我还要玩，然后可能会透过生气，但是我就慢慢的，然后也跟其他的家长做分享，然后看他们是用什么方式。我们怎么样在亲情跟社会视觉脉动的一个现代化的资讯社会的氛围里面取得共识跟取得共通点，我想今天的课题是一个非常必须要被家长关注的，我们不可以无限的放纵或善放任孩子在三 C 世界里面的这样的一个色彩，但是我们也不可以阻断孩子任何在学习上的一个需求。乡里幼儿园除了安排亲子讲座，也为孩子们规划专属空间进行游戏课程，让家长能够安心上课，孩子也能多元学习。期盼家长能从讲座获取知识的力量，共同投入孩子成长的过程，维护孩子未来的发展。记者蒋邦彦，吉安乡报道。